台湾考古界的重大发现，台湾地质年代偏年轻，过去也很少发现过完整的大型脊椎动物化石。2022年10月，成功大学师生团队跟科博馆在屏东恒春挖掘到距今8万5000年前，全长超过15公尺，完整度高达 70% 以上的鲸鱼化石标本。这是继1970年代台南佐证发现犀牛化石以后，第二次发现大型哺乳类的化石。说到这个化石的发现，其实是台湾考古 YouTube 翻快书跟化石收藏家张玉木在恒春头沟发现以后，通报了科博馆，之后科博馆派人实地考察，才促成了这个重大发现。讲到这里，你可能会想，啊，不就发现一个鲸鱼化石吗？这有什么好讶异的呢？这里说一下，其实这只鲸鱼化石的出现可以让我们理解到古往今来台湾生态环境的变化，以及有助于研究鲸鱼如何适应冰河时期到今天为止的环境改变，对考古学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发现哦。